开饭喽！借他一个炖肉啊！今天这菜啊，是得吃就得吃成啊，整鸡蛋焖子，小咸菜，蘸酱菜，先来口。来后边，搁手吧。就这味儿。那这个嘎子，这小时候都吃，就这么吃。垫不了。哎，有点烫。臭的就这么大，正好吃上。再小的小嫩芽是嫩，那就没有那臭味儿啊。正好你喝点酒，这午餐肉啊。哎呀！